嗨，大家好，欢迎来到 C，你好，HSK 二级标准课程，我是 Rachel 老师。今天呢，我们一起来学习第9节课的内容。好，跟老师一起来读一下标题吧。题太多，我没做完。题太多，我没做完。There are too many questions. I didn't finish all of them. 好，那么下面我们一起来进行今天的内容学习吧。好，首先，我们先来一个 warm up。好，将图片和词汇一一对应一下。好，老师带着大家一起来做。第一个。上班，上班，上班，what's my name？go to work，上班，我们选择 C，好，不错，好，第二个，第二个什么？唱歌，唱歌，对不对？Sing a song，唱歌，我们选择 A，好，我们选择A，OK，好，下面下一个，对错，对错，what's my name？对错。OK，对错，right？OK，、okay, 好，我们选择 right and fault。OK，我们选择 F。好，下面下一个问题，问题，问题，questions。好，我们选择 E 选项。好，下面下一个。老师经常说这个，对不对？第一，第一，首先，第一，好，at first，OK，我们选择D 选项，first，好的，下面最后一个，最后一个，跳舞跳舞，OK，dance，跳舞我们选择 B。好，非常棒。我们一起来看一下下面的是什么？Add and appreciate object after each of the following words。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些词后面我们都加一些什么样的宾语 objective？OK，好，我们一起来看。首先呢，这里给了一个 for example 比如是学什么？OK，学汉语对不对？学汉语，好，我们一起来做一下我们一起来做一下。OK，好，看我们可以说看什么？看 book，看书。OK，我们可以说看书。好的，下面我们是不是还可以说看中文书？看。汉语书对不对？OK，好棒。好，下面写什么？写，我们可以说写字。我们可以说写字。OK，好，非常棒。我们还可以说写信啊，letter，写信。老师也写在这里啊，写信，letter。OK，好，非常棒。好，下面下一个吃吃 eat 吃饭，对不对我们说吃饭。我们还可以说什么？吃do you like eat fruit？吃，我们还可以说吃水果fruit，吃水果。OK，好，下面下一个。喝咕嘟咕嘟咕嘟，喝 drink，喝咖啡，我们可以说喝咖啡，对不对？喝咖啡，
还可以说，哎，老师上节课说过一个 drink tea 啊，喝茶，OK，喝茶，咕嘟咕嘟，喝茶，drink tea，drink coffee，好的，非常棒。好，看下面打什么？我们可以说 play badminton，打羽毛球啊，打羽毛球，play badminton，OK，好，非常棒。哎，看下面最后一个，做作业，我们可以说，对不对？做作业，do homework，做作业。那，我们还可以说什么？做饭，OK，好，做饭，做作业，OK，好，is do，好，非常棒。好，那么下面我们一起来进入今天内容的学习。好，首先也是跟着老师来一起读一下。单词啊，new word，好，第一个啊，第一，对不对？第一，错，wrong，错，incorrect，错，OK，好，下面，哎，我们一起来读一下课文。好，here is A and B，OK，好，let's go on。你好，哎，你好，你好。请问张欢在吗？As a name，请问张欢在吗？May I speak to you，张欢？OK，好。你打错了啊！你打错了啊！You got the wrong number。你打错了。OK，好。我们这儿没有叫张欢的啊！我们这儿没有叫张欢的。OK。啊，他说对不起，啊，对不起，I'm sorry。OK，好，我们继续来看。好，这里，哎，我们也是来学习一下 new words。OK，从啊，从，OK，从 from，从，好的，下面呢，跳舞，哎，跳舞。To dance，跳舞，Do you like to dance？OK，跳舞。哎，好，下面第一啊，第一啊，first，第一，OK，好，希望，哎，希望，I help you，不不不，我希望你学好汉语，对不对？我希望你学好汉语。OK，好。下面问题，哎，问题，question。I have a few questions。我有几个问题，a few questions。我有几个问题。OK，好，非常棒。好，下面最后一个，欢迎，哎，欢迎。欢迎你，Welcome，欢迎。好，我们一起来看一下课文。哎，Here's A and B。好，我们一起来读一下课文，跟我读啊。好，您从几岁开始学习舞蹈？啊，您从几岁开始学习舞蹈？啊，At what age did you start to learn dancing？OK。您从几岁开始学习舞蹈？OK，好，我第一次啊，我第一次跳舞是在7岁的时候啊，我第一次跳舞是在7岁的时候。OK，好，这里有一个我们的语言点 language point 啊，您从啊从 from，好，我们一起来学习一下这个从啊 what's meaning？OK，好，OK，here，好，我们一起来看一下，从 the preposition 啊，它是一个介词，从 preposition。The preposition to 从 introduces the starting points of a period of time, a distance,
a precise or a sequence 啊，它表示演出一段时间，OK，一段路程啊，一件事情的经过或者 or 一个序列的起点，哎，对不对？后面呢，我们啊，often used together with 到啊，我们经常和到一起来搭配使用。好，那么我们一起来学一下这个，for example。好，我们一起来看一下，我们就会了。OK，好，第一个，从北京到上海啊，这是一个路程，对不对？OK，here，北京到上海。要坐几个小时的飞机啊？问这个 ask time，OK，要坐几个小时的飞机？OK，好，从北京到上海要坐几个小时的飞机？OK，好，下面从老人啊，从老人到孩子。From old people to children, they all like to eat apples. 都喜欢吃苹果apple. 从老人到孩子都喜欢吃苹果。OK，好，就是从 old people to children 他们都喜欢吃苹果。OK，好，下面从下个星期一from next week next Monday started to get a job 从下个星期一开始上班，go to work，从下个星期一开始上班from next Monday。好，下面我们一起来做一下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哎，这个从我们学习完了。好，那么老师呢准备了几个这个例句，OK，我们一起来做一下practice，OK，wait a minute，好，我们一起来做一下第一个，哎，老师给出两个词，OK，yeah，第一个，哎，我们用这个从巴拉巴拉。到，哎，加入一下这个8点，哎，8 o'clock，10点，10 o'clock，我们一起来看一下这个从和到怎么来加入，add it，OK，here，那么是 from 8 o'clock to 10 o'clock，就是从8点，对不对？哎，到10点，对不对？OK，here。就是这个从8点到10点，OK，好，非常棒。哎，好，我们来看第二个，哎，第二个是什么？是，哎，老师也是给出两个词，OK，here，哎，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商店。哎，我们上节课是不是说了商店 store 商店？好，这个是学校，school 学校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从家在哪里从巴拉巴拉到from store to school，right？OK，好，从商店到学校，OK，老师写在这里从学校到商店，from store to school。好，非常棒！哎，最后一个，哎，老师这里还有最后一个，30岁。好，我们一起来看这个18岁，18，30岁，30。OK，好，就是the year of 18。好，我们一起来看一下。这个怎么来加入？从巴拉巴拉到，是不是？OK，here，从18岁
哎，到30岁，对不对？I'm from 18 to 30，right？OK，、okay, 好，非常棒。那我们写在这里啊，从18岁啊到30岁，OK，from、okay, my 18 to 30，好，这就是从啊后面跟到 without to use。OK，好，非常棒。哎，我们回来课文中。哎，我们继续来看一下。哎，这里说您从几岁开始啊学习舞蹈？啊，他说我第一次跳舞是在7岁的时候。OK，好，我们继续来看。我女儿今年也7岁了。哎，我女儿。今年也7岁了，I'm a daughter，女儿。好，I hope，我希望她能跟您学舞蹈，可以吗？啊，我希望她跟您学舞蹈，可以吗？OK，没问题，非常欢迎。啊，非常欢迎，It's my pleasure，没问题，非常欢迎。OK，好，那么我们学习完了课文，I prepare a few questions，啊，我们一起回答一下。好，第一个，哎，A 和 B，谁会跳舞？啊，who can dance between，啊，who can dance A with and B？啊，A 和 B 谁会跳舞？哎，是不是 B 呀、啊、？B 说：“我第一次跳舞是在7岁的时候。”哎，好，非常棒。好，那么第二个问题，A 的女儿啊，女儿 daughter 今年多大啦？哎，A 的女儿今年多大啦？哎，A 说，我女儿今年也7岁了，对不对？哎，7岁，哎，7 years old。好，那么下面最后一个，A 想让女儿做什么？啊，A 想让你，哎，让，对不对？我们上节课学了，allow ask。A 想让女儿做什么？哎，这里说，我希望他跟您啊学习舞蹈，学舞蹈啊，learn to dance。我希望他跟您学舞蹈，对不对？哎，学跳舞，嗯，学跳舞。OK，好，非常棒。好，我们继续回到，哎，go back to the text。好，我们也是先来学习一下这个课文，哎，跟老师一起来读一下这个单词啊。第就这一个，just one，上班啊，上班，上班。OK，好，to work，to do a job，啊，上班。OK，好，我们一起来看一下课文。好，here is A and B。OK，非常棒。好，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啊，你知道吗？And you know what？你知道吗？大卫找到工作了。啊，你知道吗？大卫找到工作了。太好了，哎，太好了，That's great，太好了。David 啊，他从什么时候开始上班啊？从对不对？From 啊，from，他从什么时候开始上班啊？从下个星期一开始。好，从下个星期一开始。OK，这是他的第一个工作啊，这是他的第一个工作，
希望他能喜欢。I hope he will like it。希望他能喜欢。好，OK，我们读完了课文。啊，老师还是准备了几个问题，我们一起来回答一下。好，下面第一个问题啊，第一个问题，the first question，大卫找到工作了吗？啊，大卫找到工作了吗？Did David find a job？大卫找到工作了吗？啊，这里说大卫啊找到工作了，对不对？啊，大卫找到工作了。好，第二个问题的 second question，大卫从什么时候开始上班？哎，大卫从什么时候开始上班？OK，这里说从下个星期一开始，啊，从下个星期一开始，OK，好，OK，啊，第三个问题啊，第三，对不对？The third question，大卫以前有工作吗？啊，大卫以前有工作吗？Did David have job before？大卫以前啊，以前 before 有工作吗？哎，这里说这是他的第一个工作，对不对？This is his first job。这是他的第一个工作。好的，好，我们学习完了课文，哎，我们也回答了问题。好，我们继续来看。哎，这里有一个 language point D 啊 D，好，我们一起来看一下这个，哎 D，哎 what's meaning？OK，clear 啊 D 表示啊顺序，the indicating order 啊表示一个顺序，第一、第二、第三，对不对？好，我们这里。D is often used for a number of manner word, a phrase to indicate order. 啊，我们一起来看一下这个例句啊。第一啊，第一本书，at first book，第一本书，OK，第一本书，OK，好，下面第二个工作。哎，第二个工作，the second job，第二个工作，好，下面第一次啊跳舞，哎，it's my first time to dance，第一次跳舞，哎，我们以后就可以用 D 哎 indicate the order 表示顺序，哎，D。OK，好，非常棒。好，go back to the text。好，我们继续回来看一下，哎，课文。好，我们一起还是来读一下单词。哎，第一个，懂啊，懂，understand to know，懂啊，look my mouth，懂，OK，懂，OK，好，非常棒。第二个，玩啊，玩，玩，OK，to finish to end。我做完作业了，对不对？I finish my homework。我做完作业了，OK，好，非常棒。下面题啊，题，question problem。题啊，我有一个问题，对不对？问题，我有一个问题。哎，老师写在这里啊，问题，问题 question。好，我们一起来看一下课文。啊，here's A and B。好，我们一起来看一下课文啊，跟我一起读啊。昨天的考试。怎么样？啊，昨天的考试怎么样？你都听懂了吗？啊，你都听懂了吗？
Did you understand everything you heard? 你都听懂了吗？啊，好，听懂了。啊，B 说听懂了。OK，yes，I did。啊，听懂了。你都做完了没有？啊，做完。OK，完。你都做完了没有？Did you finish the black text paper？你都做完了没有？OK，题太多，我没做完。啊，there were too many questions. I didn't finish all of the. I saw title, right? 题太多，我没做完。OK，好，哎，我们学完了课文啊。I prepared a few questions. You like to do it? 好，老师准备了几个问题。好，第一个问题，考试是什么时候啊？考试是什么时候啊？A 说是昨天的，对不对？Yesterday 啊，昨天的，昨天的。OK，好，第二个问题，B 听懂考试题了吗？哎，B 听懂考试题了吗？Did B understand the test questions？B 听懂考试题了吗？哎，B 怎么说的？B 说啊，听懂了，对不对？啊，听懂了，I understand。OK，好，下面最后一个问题，第三个问题，B 做完了考试题没有？B 做完考试题了没有？哎，B 怎么说的？B 说题太多啊，我没做完，对不对？It's too many 啊，It's too many questions，题太多，我没做完。哎呀，好，非常棒。好，哎，我们一起来看一下这个 notes 这个注释。哎，这里有一个结果补语啊，complement of result，结果补语。哎，我们一起来看一看，what's meaning？Some verbs or adjectives can be used after a verb to add remarks about the result of an action, and they are called complements of result. 它们一些动词啊，或者形容词，哎，可以放在动词的后边，哎，放在它的后边，补充说明动作的结果。OK，好，非常棒。好，那我们一起来看一下 example。好，跟老师一起来读。我看见你的女朋友了，哎，女朋友 girlfriend。OK，我看见你的女朋友了，I saw your girlfriend。我看见你的女朋友了。OK，好，我听懂今天的汉语课了，哎，我听懂今天的汉语课了。OK，我做好饭了。OK，here，我做好饭了。哎，好，I made the meal。好，下面最后一个，第四个，大卫找到工作了。哎，找到工作了。那大卫找工作是不是啊？David looks job, right? David looks job. 哎，那么他 get the job, how to say 啊？大卫找到工作了。OK，好，非常棒。那么我们后面来看啊，没有 is added before the verb to form the negative form of a complement of result, in which case look。哎，le cannot appear at the end of the sentence。好，那我们一起来看一下例句，我们就明白了。这里我没有看见你的女朋友啊，我没有看见你的女朋友。OK，好。
下面第二个，我没听懂他说的话。I can't understand what he said。我没听懂他说的话。OK，好，我没做完考试题。I didn't finish my test questions。我没做完考试题。OK，好，下面。The to form a question, 了没有，哎，了没有 is often added at the end of sentence。好，我们一起来看一下例句。For example，了没有是什么意思？What's meaning？好，这里你看见我的女朋友了没有？哎，did you saw my girlfriend？你看见我的女朋友了没有？对不对？哎，你看见我的女朋友了没有？OK，好，good。下面你听懂他说的话没有？你听懂他说的话没有？哎，这里就哎，not did not added add love right？Not at love，哎，你听懂他说的话没有？OK，你都做完考试题了没有？哎，love 没有，你都做完考试题了没有？哎，表示一个疑问，对不对？疑问，哎，表示一个疑问。好的，哎，老师这里呢还是有几个practice，我们一起来练习一下。好，老师给出你几个词啊？I give you some words。看见，哎，听见，OK，看懂，哎，做完，OK。好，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哎，都应该怎么做啊？第一个句子，我没有，哎，怎么样？你的女朋友，哎，这里好，我没有，哎，是不是？看见呀，哎，这里看见你的女朋友是不是？好，下面第二个，妈妈说，哎，饭已经怎么样了？可以吃了。哎，这里我们一起来看，妈妈说饭已经。哎，怎么样啊？是不是做完了呀？哎，finish。妈妈说饭已经做完了，可以吃了。OK，好，非常棒。好，我们下面看第三个句子，哎，最后一个句子。这本汉语书你能怎么样吗？OK，好，我们来看这本汉语书，你能怎么样？从这里面，I choose one，你能看懂吗？对不对？Did can you understand this Chinese book？这本汉语书你能看懂吗？OK，好，非常棒。好，我们学习完了课文、单词和这些，看完了这些注释 note，好，一起来回答一下这个啊。Let's role play the dogs. You can A and B and chance。好，我们一起来看一下这个，回答一下问题啊。好，answer the questions based on the dogs。好，第一个问题啊，第一个问题，老师从几岁？开始学跳舞，哎，老师从几岁开始学跳舞？
哎，老师怎么说的？老师说，我第一次跳舞是在7岁的时候，对不对？哎，我第一次跳舞是在7岁的时候。好的，非常棒。哎，我们来看第二个，老师想教他的女儿跳舞吗？老师想教他的女儿跳舞吗？哎，老师怎么说的？老师说没问题啊，非常欢迎，非常欢迎啊。OK，没问题，非常欢迎。It's my pleasure. Welcome. OK，好。下面第三个，大卫什么时候去工作？大卫什么时候去工作？哎，他怎么说的？从下星期一啊，从下个星期一，对不对？开始，哎，next Monday，从下个星期一开始。OK，好，非常棒。哎，我们来看第四个问题。这次考试他都听懂了吗？哎，这次考试他都听懂了吗？哎，他怎么说的？听懂了，对不对？听懂了。OK，好，听懂了。好，下面下第五个问题。哎，第五个，他考试为什么没做完？他考试为什么没做完？哎，他怎么说的？题太多，哎，题太多，对不对？没做完，题太多，没做完。OK，好，我们学习完了这个课文单词我们最后来回答一下这个。Describe the pictures using the newly learned language point and words。好，我们一起来做。哎，老师带着你啊。好，那么下面第一个，你衣服，你爱怎么样？Wash clothes。衣服你洗完，对不对？洗完了没有？衣服你洗完了没有？OK，好。下面第二个，哎，第二个，我们来看看，作业太多了，too many homeworks，作业太多了，我还怎么样？没做完，对不对？我还没做完，作业太多了，我还没做完。好，非常棒。哎，我们看第三个，从8点到12点，哎，from 8 o'clock to 20 to 5 o'clock，他们都在怎么样？他们都在工作，work，他们都在工作。好的，下面看，哎，最后一个。我第一次，it's Tiananmen Square。我第一次，去天安门，对不对？我第一次去天安门。第一次 is my first time to 北京。第一次去，我们可以说去北京，对不对？去 to 北京，去北京。OK，好，非常棒。好，我们学习完了课文单词。好的，我们一起来看一下，the pronunciation。好，我们看一下这个是非疑问句的语调，句调intonation of yes, no question。好，我们一起来看一下，the predicate is stressed stressed and the end of the sentence has raising intonation, right? Raising intonation。
好，我们一起来看一下例句。哎，第一个，你跟我一起读啊。你明天去学校吗？啊，reading，你明天去学校吗？好，第二个，他们都知道这件事吗？啊，他们都知道这件事吗？I stressed, right? 啊，他们都知道这件事吗？OK，好，Nice work. OK，第三个，你都听懂了吗？啊，also stressed, right? 你都听懂了吗？啊，你都听懂了吗？OK，好，非常棒。哎，大家学的不错。好的，我们一起再来感受一下，feel that，feel the pronunciation。好，我们一起最后再来读一遍。你明天去学校吗？哎，他们都知道这件事吗？OK，好，你都听懂了吗？哎，好，不错。OK，好，我们最后来看一下这个 characters。哎。今天来学习 the 提土旁，哎，土 soil 土，the radical 土 is usually related to soil lined of buildings 啊，提土旁，提土旁。好，我们一起来看一下这个 for example characters 啊，example characters，哎，老师写在这里啊，make it bigger。好，老师写在这里。哎，第一个，快，哎，快，lump，快，piece，快，哎，where's the red card？快，快，and pronunciation is same with fast，快，right？啊，is I right here？哎，这个也是快，right？fast。啊，这个也是快，对不对？哎，这个也是快，pace，快，一块，哎，一块，哎，好的。下面第二个，哎，看看第二个是啊，d，OK，d，哎，土地，对不对？土地 line，土地，哎，老师写在这里，土地。OK，还有什么啊？哎，地图对不对？Line，地 map，地图 map，map。OK，好，我们看一下这个 radical。哎，这里，哎，土地 line，right？啊，is related to line，啊，soil or buildings。哎，地图是不是是一个？哎，soil，OK。非常棒，好，我们看一下，哎，下面第二个 radical 是这个啊，四点底啊，四个点，对不对？哎，四个点，哎，我们一起来看一下这个字啊，the radical 四点底 is related to fire 啊，or is the use of fire？好，我们一起来看一下这个字啊，这里热，哎，热，hot，热。哎，是不是像这个热爱热热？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个 radical 啊，热哎 here，哎一二三四，对不对？哎，四点底，OK，好，非常棒，hot，好，是不是它的这个 autonomous 是什么？记不记得我们上节课说过 autonomous 冷，对不对？哎，冷。冷啊，cold，cold，热，哎，热，hot，OK，好，非常棒。好，下面看第二个啊，看第二个，黑啊，黑，我们上节课也见过，black，黑，哎，where's the radical？here，一二三四啊，what's the autonomous？autonomy 啊是什么？白，对不对？哎，白。
哎，是白，对不对？OK，好，非常棒。哎，我们学习完了今天的内容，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哎，来复习一下 rehearsal。好，哎，看一下我们今天都学了什么啊？第一个是这个补语，对不对？结果补语，哎，我看见你的女朋友了，看见，哎，好，我听懂，understand。我听懂今天的汉语课了，好，我们后面还加了这个了，哎，没有了，是不是？哎，这里没有了，哎，句尾不能用了，没有，我们只能说没有，我没有看见，对不对？我没有看见，哎，这里呢是了，没有，对不对？了。没有我，你看见我的女朋友了没有？哎了没有？That may be difficult for you, but we usually use it in daily life. OK，好。下面是从巴拉巴拉到，哎，从 from to 巴拉巴拉。OK，从8点到12点啊，从商店到学校。OK，好，非常棒。下面呢，哎，D，哎，老师经常说第一、第二、第三，是不是？哎，好，非常棒。好，我们后面呢还学了这个啊，疑问句的语调，对不对？你明天去学校吗？啊，他们都知道这件事吗？哎，对不对？好，后面呢我们还学习了这个。提土旁，哎，related to soil, land or building，啊，这个块地，然后呢是这个四点底，the radical standing is usually related to fire，啊，跟这个热黑热 hot 啊黑 black 好有关系。好的，我们今天学习完了，哎，学习完了今天的内容，啊。后面呢，我们一定要复习我们之前学过的和今天学习的，哎，他们都是有关联的，对不对？好，那么我们就下节课再见吧，哎，好，再见，拜拜。